花莲南坪里废弃的国小教室，经过了牛耕草协会认养活化再利用，目前已经成为了服务在地长者的巷弄长照站，也获得了卫生福利部社会及家庭署社会创新示范据点发展计划的支持，改善据点环境，进行了设计的优化，期望透过空间的改造、形象识别等面向的改善，能够来活化空间的使用，让据点长者平常在课程使用时也可以成为亲盈共学、文化体验交流的场域。凤林镇牛耕草社区发展协会认养南坪国小闲置空间已有18年的历史，为了提供年长者优化的良善空间，日前获得卫生福利部社会及家庭署社会创新示范据点发展计划的支持，20号举行开幕活动，社区长者与居民都相当欢喜，迎接新的优化空间。也谢谢大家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的这个牛耕草的这个团队，还有我们的设计师团队、县府，还有最重要的是很多参与的长辈一起在这里讨论哦，所以等一下看到这个我们设计出来的成果，其实那是大家智慧的结晶哦，这也是我们这个计划的精神，就是希望用一点点的钱抛砖引玉，但是我们希望我们改造出来的东西是符合大家的需要，是有大家的感情，能够在这里打造出一个你们喜欢的环境哦。请揭牌。凤林镇长萧文龙及代表会主席林建平等多位贵宾也都到场致意。萧文龙指出，牛耕草社区发展协会投入在南坪国小18年，在陈理事长及儿子的努力之下，牺牲奉献，让社区长者获得良好的照顾。儿子呢，来当总干事，所以全家人呢，两代呢，来为我们这些老人家呢，来牺牲奉献。大家说要不要一个热烈掌声给他们、这个精神相当不容易、长期、每个一个礼拜呢5天、比上班更严谨、他们不来可能这个老人会呢就会散掉。凤林的老人那么多，那是不是在这一块来讲我们要多一点用心，所以说我们陆续的在凤林镇成立了10个里的健康站。那刚才镇长跟你报告的就是这一点，所有的起源都是源自于我们牛科长这一些的志工，他们在相当困难的环境之下，一群志工默默的在付出，让外面的人看见了，所以说大家在照顾这一块愿意更多的资源下来。社区发展协会总干事表示，非常感谢卫生福利部社会及家庭署的支持，才能够让社区闲置空间得以重新优化，提供更好的环境给社区长者使用。很开心有那个这个机会承接到我们卫福部的这个社会创新计划，让我们比较老旧的这个环境呢能够获得一个改善，那也让大家可以更认识到我们在凤林这边的长辈这样子。那在我们这一次的计划当中呢，也非常感谢设计团队跟我们的长辈以及县府这里做一些很多的讨论这样子，那也以符合长辈的需求来做一个改造。那像我们教室的外面设计团队也有帮我们设计我们牛耕草的 logo 以及属于我们牛耕草的那个客家花布这样子，那大家等一下都可以自由的观赏这样。透过设计师的导览认识改造之后的创新示范据点，让牛耕草据点以音乐会的形式展现出多元文化交流的精神，现场也设有童玩摊位，让长者回味童年时光，营造青年与长者的互动机会。室内空间也展示出在地的老照片主题，诉说客家在地长者的生命经验以及故事。中央来了，好不好？记者林杰，凤梨镇采访报道。